好的，小芬还有观众朋友，大家早安。那凯米台风从昨天一直到今天的演变，这个速度呢是忽快忽慢哦。那今天的清晨到目前为止，速度又稍微比较慢了一点点哦，但是跟原本预计的状况大概都差不多哦。暴风圈已经进入了东半部的陆地喽。那紧接着下来呢，还会逐渐的朝台湾这边再接近。那昨天到今天强度又稍微增强，目前距离中度台风的上限大概只差一个等级而已。现在看一看呢，还是目前户外空气下雨的状况。那今天到目前为止累积的降雨量，因为台风现在是在宜兰东边的外海，大概差不多是230公里的海面上面了。那这个时候吹的风是东北风，东北风吹下来主要的影响迎风面主要影响的地方大概就是以宜兰为主，所以量最多的在宜兰的山区大同乡将近到200毫米，而且持续的在增加当中哦。现在主要吹的是现在的东北风，所以量比较大的地方在这边。到了今天的下午呢，慢慢的西北风吹进来以后，中南部这边特别是山区雨量增加的速度也会很快的哦。那我们再来看一看这个台风的动态，刚刚提到了，现在大概是差不多在宜兰花莲的东方230公里的外海左右，暴风圈今天清晨早就已经进入到东半部的陆地了。现在各地区感受到的是呢，雨比风来的明显，但是随着台风在接近，尤其今天下午开始，整个风力增加的就会比较明显了。今天停班停课，主要是今天的下午呢，有可能会达到这个停班停课的标准，不是上午这一段时间了。那现在我们看到台风的风是这样吹，所以吹进来的是东北风。当台风中心逐渐的在接近了，今天下午呢，中南部这边的降雨就开始增加，主要是呢还有一点热对流，也就是夏天的塞北河会在山区发展起来，然后呢这个西北风慢慢的今天下午晚上也会吹进来，变成西北风之后呢，代表的是呢中南部就变成是在迎风面了不是说背风面，没有东西挡住了，风正对着中南部吹，所以整个雨势增加的也会比较明显的哦。我们到了差不多啦，今天的半夜。大概差不多晚上11点前，台风中心就有可能登陆。快的话，今天晚上8、9点；慢的话，今天晚上11点，台风中心就在宜兰跟花莲中间，有可能是在这个太鲁阁、秀姑峦溪这附近登陆。那紧接着明天清晨的时候，台风中心可能就在北部的这一带出海，然后往中国的福建这边过去了。大概差不多明天傍晚应该就在福建这边登陆就在马祖附近哦。所以明天一整天可能要特别注意的就是在马祖了。那以这个台风移动的状况来看的话呢，当然今天半夜之前就是晚上大概11点左右，风雨来到最强哦。那等到了这个台风中心慢慢进入台湾海峡明天的上午开始看起来慢慢再离开，但真正离开比较明显，可能就等到明天接近中午的时候，台风中心进入台湾海峡，这个时候台湾吹的风慢慢的变成西南风了所以纵使呢明天下午台风中心更远离北部这一带的降雨呢明显缓和下来之后，中南部要缓和可能没有那么的快雨势可能还是比较大的，因为还有西南风在那我们再从这个卫星云图来看一看台风附近的云层相当的扎实，整个云层就顺着这个台风的环流这样子下来我们看到事实上南边这边的水汽还蛮多的，当台风离开以后，西南风带进来的水汽相对的也会比较多，中南部的山区雨势也会比较大的。那我们看到云层越来越扎实，虽然呢还不到这个中度台风的上限，但是眼在这里似乎已经可以看得清楚了慢慢的比较清楚，代表它的强度还在增强当中的。那雷达上面呢台风眼在这个地方很明显可以看得到移动的速度比较慢可以看得出来中心移动的状况并不是那么的明显。那外围的云层就不断这样甩进来，除了外围的云层进来之外，东北风在这边吹，也还有一些地形所产生的降雨那现在对中南部这边还影响不大，可以看得出来整个外围的云层这样子下来还是吹东北风的状况。一旦变成西北风之后，这些云层就顺着西北风这样子进入到中南部这一边所以气象署所预估出来的降雨
这个是今天的白天，台风中心越来越近。当然，现在主要影响的是以北台湾为主特别是差不多竹苗以北的山区，还有宜兰这一边那另外中南部的山区，到了今天下午，一方面有一些热对流塞巴河，另外一方面西北风慢慢进来了，雨势开始增强。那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包含着台风中心要登陆了。刚刚提到了，比较慢一点的话，可能就今天的半夜11点；快的话，可能是晚上的8、9点，台风中心可能在宜兰花莲这附近登陆。所以呢，北部、东北部整个风雨持续的会增强，到了台风中心登陆的时候，来到最强。那中南部这一带呢，西北风吹进来了，所以雨势也是下得相当大的。这个里面红色的、紫色的、粉红色的，再包含了这个白色的，代表12小时的累积降雨量可能就来到了300毫米了。那紧接着呢，礼拜4的白天，台风中心出海大概是明天清晨，所以礼拜4白天这一段时间，台风中心大概在台湾海峡这里那吹的风是西南风，所以这个时候大台北这一带的降雨减缓下来了大台北的整个风雨比较明显的减缓，可能就差不多上班时间过后差不多明天接近中午。那明天会不会还有这种停班停课的可能性？可能就是在差不多8、9点大家上班的这段时间，可能风雨还大那会不会停班停课？当然，今天晚上各地的县市政府还会做宣布的那我们看到这个台风中心进入台湾海峡，西南风进来了，所以大概竹苗以北的山区，这个下雨的量还是很多的礼拜4晚上到礼拜5的清晨，台风中心已经进入了福建了。那这个时候呢，还是西南风的影响，所以我们看到中南部雨都还是持续的比较偏多的中南部这一带雨势减缓，可能就要比北部慢上半天到1天的时间那紧接着呢，我们看到，纵使到了礼拜5一整天，还是有西南风进来的中南部这边我们看到一整天下来，还是有这种红色的降雨的真正天气比较稳定，降雨又更为减少，可能就要等到礼拜6，但是也都还有一点短暂雨的状况的。那至于说在未来这整个降雨的情况来看，刚刚提到了中南部的山区台风再加上西南风的影响所以雨都下，甚至比北部还要来得多。竹苗以南的山区，很多地方最多的累积降雨量预估出来，可能呢就会破千。大概今天礼拜3、礼拜4、礼拜5这3天，这个雨量的预估大概是这3天的雨量预估就可以达到最多1000，甚至呢有些地方达到1800毫米在嘉义、高雄跟屏东，另外在这个南投县也有最多可能来到1800毫米左右那北部这边事实上也都不小最多的降雨量也没有1000，也快接近到1000毫米咯。这个对山区可能影响都很大，这么大的降雨量，摊方落实的面积可能都会比较广的那在平地方面比较容易淹水的地方，大概就是以这个北部啦、东北部这边为主的那当然啦，在沿海地区啦，因为潮位比较高，还是要注意海水倒灌的情况。那未来这一个礼拜，当然台风主要影响是今天、明天这2天，特别是今天下午到明天早上这一段时间那礼拜5台风离开了，西南风影响各地还是会有雨，雨势比较大的在中南部。礼拜6雨势稍微比较大一点的在南部，不过整体这个降雨量就减缓许多了。北部呢，礼拜6开始就恢复到这种中午过后有一点午后阵雨的这一种天气形态咯。所以呢，虽然台风的暴风圈现在已经进入到东半部了，但是风力的影响还不是很大。只不过随着台风中心今天午夜之前登陆的时候呢，风雨会来到最强今天下午开始呢，增强的就会比较明显的，大家千万要特别注意了。